酵素果冻，今天吃一包，因为我今天没有吃大餐。我离100的就剩一丢丢了。吃完果冻，立马喝这么一杯水。我这个400毫升，不需要多解释，是吧？你们有需要的，肚子大的，想穿这种露肉衣服的。反正一句话，便秘严重的这些，你们都能吃这个果冻啊，老好了，老好了，老好了啊，老好了，不用多解释，吃了你就知道，解释的多了，只会感觉这个夸大这个东西了。但是你自己吃吃你就明白啊。你们那个收到货记得在小黄车客服找我，不是私信，小黄车客服找我啊，我在那里等你们。